我是婆家用来安抚亡夫的童养媳，那些夸我贤惠的邻里亲戚，每晚都会凑钱，围观我一个人睡在冰冷的灵堂里。我婆婆以为我会守着牌位过一辈子，可她不知道，她的儿媳在新婚夜就上吊了，而我是他儿子3年前在外面撞死的女人的鬼魂。亲爱的朋友，你有没有过这样的时刻，偶然翻开一本旧书，指尖触到泛黄的纸页，突然就想起某个午后，阳光透过窗棂洒在书籍上，连灰尘都在光束里慢慢飘。那时的时光好像特别慢，慢到能把书中的每一句话都嚼出味道。欢迎来到时光书房，喜欢我的朋友欢迎点击订阅分享。那我们故事开始。阿乔，去，给你男人擦擦牌位，擦干净点，用你的心头热血去暖他。婆婆林氏将一块冰冷的抹布扔在我脚下，眼神像淬了毒的针，尖锐又恶毒。我跪在冰冷的地板上，面前是亡夫林朝辉的灵位，灵堂里没有窗，中年点着2盏昏暗的长明灯，烛火跳跃，映着我惨白的脸，也映着牌位上那个带笑的黑白照片。照片上的男人眉眼清秀，嘴角噙着一抹漫不经心的笑，就是这张脸。3年前的雨夜，在车灯的强光中一闪而过，碾碎了我的身体，也碾碎了我肚子里未满3个月的孩子。我叫苏婉，曾是江边花店的老板，现在我是林家的童养媳。阿乔，真正的阿乔，那个被贫穷父母用3万块钱卖到林家，只为给一个死人冲洗的女孩，早在新婚之夜，就用一根麻绳结束了自己被明码标价的一生。她死在冰冷的灵堂里，怨气不散。而我，一个被撞死在马路上，连尸体都没人找到的游魂，循着凶手的气息而来，恰好占据了这具尚有余温的身体。我捡起抹布，垂下眼，林氏以为我还是那个懦弱顺从的阿乔，见我莫动，抄起手边的鸡毛掸子就抽了过来。贱蹄子，聋了，我儿在下面一个人孤单，你就是这么伺候他的。鸡毛掸子带着风声，一下下抽在我的背上，很疼，但这疼痛远不及3年前那个雨夜，车轮碾过我小腹时1/1000的绝望。我没有躲，只是默默地承受着，直到他打累了，气喘吁吁地停下。晦气的东西，快擦！我拿起抹布，仔仔细细地擦拭着灵位，从上到下，每一个角落。指尖触碰到林朝辉的名字时，一股阴寒之气顺着我的指尖钻心刺骨。牌位上的黑白照片，那抹笑意仿佛加深了，像是在嘲讽我，也像是在期待着什么。门外传来邻里们窸窸窣窣的议论声。造孽哦，林家婆子又在打人了。嘘，小声点，他家那个阿乔真是贤惠，被打成这样都不吭一声。是啊，长的也水灵，可惜了，要给一个死人守一辈子活寡。我听说啊，林家婆子每晚都让阿乔睡在灵堂里，说是能聚阴气，让他儿子在下面过得好点。真的假的？太狠了吧！我下了注，赌他半年之内避风。白天，他们是嘘寒问暖的好邻居，夸我孝顺贤惠。到了晚上，他们就凑在林家门口，花钱下注，透过门缝围观我如何在灵堂里被折磨。人性之恶，在这里展现得淋漓尽致。我擦完牌位，林氏满意了，扔给我一个冷硬的馒头，吃了，晚上好好陪着朝辉。要是他给你托梦，说了什么，一字不漏地告诉我。我接过馒头，面无表情地啃着。林氏不知道，他的宝贝儿子每晚都会入我的梦，在梦里，他一遍遍地重复着那个雨夜，刺耳的刹车声，我绝望的尖叫，
以及他和他那群狐朋狗友的哄堂大笑，撞了个垃圾而已。快走！这些都是他欠我的，林家欠我的，我会一点一点连本带利的讨回来。夜深了，林氏锁上灵堂的门，外面传来他和邻居们压低的笑声和数钱的声音。今天我压他哭，哭了么？哭了哭了。被打了能不哭吗？钱拿好，明天我压他半夜说胡话。100块。灵堂里没有床，只有一口为了配阴婚准备的空棺材和一堆纸人纸马。我躺在冰冷的地上，身下只铺了一层薄薄的稻草，寒气从四面八方涌来，侵蚀着这具本就虚弱的身体。阿乔就是这样，在新婚夜活活冻饿而死的。但我不是他。我闭上眼，一时沉入识海。那个穿着红嫁衣、面容枯槁的女孩身影浮现出来，她抱着膝盖，眼神空洞。他们又在赌了。阿乔的声音像风一样飘忽。我应了一声。我好冷。我将意识凝聚成一股暖流，包裹住它，很快就不冷了。我睁开眼，看向那个黑漆漆的牌位。林朝辉，你一定很寂寞吧？别急，很快我就会送你的好妈妈，还有那些看客下去陪你。我盘腿坐起，双手接印。自从我成为游魂，又占据了这具纯阴之体的少女身体后，我便能操控一些阴邪之物，比如怨气。灵堂里，阿乔的怨气，我的恨意交织在一起，形成了一股浓郁的黑雾。我牵引着这股黑雾，让它丝丝缕缕地从门缝中飘散出去。第一缕飘向了林氏的卧房，第二缕飘向了今晚下注最欢的那个邻居张婶家。做完这一切，我重新躺下，嘴角勾起一抹冰冷的笑。好戏开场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是被林氏惊恐的尖叫声吵醒的。他一脚踹开灵堂的门，头发散乱，眼球布满血丝，像是见到了什么极度恐怖的东西。你昨晚是不是梦到朝晖了？他是不是跟你说什么了？他一把抓住我的衣领，指甲掐进我的肉里。我装出害怕的样子，瑟缩了一下。婆婆，我梦到什么了？快说。我梦到好多血。我挤出几滴眼泪。朝晖少爷他浑身是血的站在我面前，说他好冷，还说。我故意停顿，看着林氏的脸色一寸寸变得惨白。他还说什么？他说他不是一个人，下面还有个女人和孩子陪着他。胡说八道。林氏像被踩了尾巴的猫，猛地把我推倒在地。你这个贱蹄子，敢咒我儿子！他抬脚就要踹我。外面突然传来一阵更凄厉的惨叫。死人了！张婶家的男人吊死在房梁上了。林氏的动作僵住了。张婶，就是昨晚那个下注最欢的女人。我垂下头，掩去眼底的冷笑。这只是个开始。张婶家的男人死了，吊死在自家房梁上，舌头伸得老长，死状和上吊自尽的阿乔一模一样。张婶当场就疯了，披头散发的在村里跑，嘴里不停地喊着有鬼，有鬼，别找我，不是我。村里人议论纷纷，都说是张婶平时嘴太碎，得罪了不干净的东西。蓦人把这件事和林家联系起来。除了林氏，他一整天都心神不宁，看我的眼神充满了惊惧和怀疑。他不再打我，甚至晚饭时还给了我一碗热汤。阿乔啊，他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。你老实告诉妈，朝晖他悬跟你说什么了么？我捧着碗，小口小口地喝着汤，感受着久违的温暖。婆婆，朝晖少爷说他想娶媳妇了。
娶媳妇？林氏愣住了。你不就是他媳妇吗？他说，不是我。我放下碗，抬起头，用一种天真又诡异的眼神看着他。他说，他要娶的是3年前那个被他撞死的女人。啪！林氏手里的筷子掉在地上，他脸上的血色瞬间退得一干二净，嘴唇哆嗦着，一个字都说不出来。我心里冷笑，怕了，这才哪到哪。婆婆，我继续说，朝晖少爷还说要办一场风风光光的冥婚，就在他下个月的忌日，不然他就把当年车上的人一个一个全都带下去陪他。林氏浑身一抖，像是被雷劈中。当年车上的人，这个秘密除了他和那几个帮凶，没人知道。这个懦弱的童养媳是怎么知道的？他看着我，眼神从惊惧慢慢变成了狠毒。他不信鬼神，他只信是我在搞鬼。你这个小贱人，他咬着牙一字一句地说，你想吓唬我？我摇摇头，一脸无辜，婆婆，我没有，这都是朝晖少爷托梦告诉我的。好一个托梦。林氏忽然笑了，那笑容阴森森的。你想办冥婚是吧？行，我给你办。我倒要看看你到底想耍什么花招。他以为我只是想借着冥婚的名头逃离这个牢笼，他不知道我想要的是一场盛大的葬礼，一场把所有罪人都埋葬进去的葬礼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林氏开始大张旗鼓地准备冥婚。他请了村里最好的道士，扎了最华丽的纸人纸马，买了最贵的棺材。他要办一场全村最风光的冥死婚，让所有人都看看他对他那个死去的儿子有多好，也要让所有人都看看我这个妖言惑众的儿媳最后会是什么下场。道士来家里看风水那天，围着灵堂转了3圈，脸色越来越凝重。林家大嫂，你这宅子阴气太重了，尤其是这灵堂。道士指着林朝晖的牌位，简直是聚阴地，令郎的魂魄怕是被什么东西给缠住了。林氏脸色一白，急忙塞给道士一个大红包。大师，你可得帮帮我啊。道士掂了掂红包，捻着胡须道，要姐，也不是不行，冥婚照办，但新娘子八字要硬，还得是完璧之身，用她的阳气去冲撞，或可化解。他又看了一眼我，摇了摇头，这个女娃阴气比鬼还重，不行，绝对不行。林氏的眼神立刻落在我身上，充满了算计。他要的从来都不是化解，他要的是利用这场冥婚彻底除了我这个祸害。当晚他找到我，阿乔，冥婚那天你就穿上这件嫁衣。他递给我一件大红色的嫁衣，上面用金线绣着龙凤。婆婆，大师不是说大师的话你也信？林氏冷笑一声，你不是说朝晖要娶那个女人吗？你就代替她风风光光地嫁过去。嫁过去。他凑到我耳边，声音像是毒蛇吐信，我会把你和朝晖的牌位一起锁进棺材里烧掉，这样你们就能在下面做一对真正的夫妻了。他以为这样就能一了百了，烧死我，再污蔑我是自愿殉情，真是好恶毒的心思。我接过嫁衣，入手冰凉。好啊，我笑了，只要能和朝晖少爷在一起，我什么都愿意。看着我顺从的模样，林氏终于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他转身离开，脚步都轻快了许多。我抚摸着那件华美的嫁衣，嘴角的笑意越来越冷。林氏，你真的以为烧掉的会是我吗？冥婚的日子定在7月14，鬼门大开，
整个村子都轰动了，活人嫁给死人，还要连人带牌位一起烧掉。这种骇人听闻的事情，激起了所有人病态的好奇心。那些曾经下注赌我何时会疯的邻居们，此刻都换上了一副悲天悯人的面孔，围在邻家门口，假惺惺地劝着：邻家嫂子，三思啊，阿乔还是个孩子。是啊，太残忍了，这不等于活活烧死人吗？林氏站在门口，一脸悲痛。这都是阿乔自己的意思，他说要下去陪我们家朝晖，我拦都拦不住啊。这孩子真是个情种，太痴心了。众人纷纷感慨，看向我的眼神充满了看好戏的兴奋。我穿着那身大红嫁衣，脸上画着精致的妆容，安静地坐在灵堂里，仿佛一个没有生命的木偶。嫁衣很美，却也沉重得像枷锁。阿乔的魂魄在我识海里瑟瑟发抖。我怕火。别怕，我安抚他。今天之后，你就解脱了。吉时已到。道士摇着铃，念着不知所云的咒语。两个壮汉抬着一口巨大的红木棺材走了进来。棺材旁边就是堆得像小山一样的柴火。林氏走到我面前，递给我一个牌位，是林朝晖的，拿着，下去好好陪他。他的声音里压抑着兴奋。我接过牌位，冰冷的触感让我忍不住想笑。我抬起头，看向林氏，也看向门口那些兴奋的、麻木的、恶毒的脸。婆婆，我开口，声音清脆，却带着一股不属于 A 语井号39吃妖的阴冷。时辰差不多了，可以开始了。所有人都愣住了，他们预想中，我应该哭闹、挣扎、求饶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平静的，甚至带着一丝期待。林氏心里咯噔一下，一股不祥的预感涌上心头，但是已至此，他只能硬着头皮走下去。好，好，开棺。两个壮汉合力推开了沉重的棺盖。我抱着牌位，在众人的注视下，一步一步走向那口为我准备的坟墓。就在我一只脚即将踏入棺材的瞬间，异变陡生，一阵阴风毫无征兆地从灵堂里刮起，吹得长明灯火苗狂舞，几乎熄灭。纸钱被卷到半空，簌簌作响，像是无数只鬼手在鼓掌。怎么回事？好冷啊！人群发出一阵骚动，道士的脸色也变了，他手中的铃铛摇得更快，嘴里的咒语也越念越急。可一切都是徒劳。那阵风越来越大，带着刺骨的寒意和浓郁的血腥味。灵堂正中的林朝晖牌位突然咔嚓一声，从中间裂开了一道缝，一滴鲜红的液体从裂缝中渗了出来，顺着牌位滴落在地，像一滴眼泪，一滴血泪。啊！人群中爆发出惊恐的尖叫，林氏更是吓得面无人色，一屁股跌坐在地上。鬼！鬼啊！我站在棺材边，缓缓转过身，脸上的妆容不知何时已经花了，两行血泪从眼角滑落，在惨白的脸上画出两道触目惊心的痕迹。我咧开嘴，对他们露出一个灿烂的笑容。别怕啊！我的声音变了，不再是阿乔的轻柔，而是属于苏婉的，带着刻骨恨意的沙哑。游戏才刚刚开始。我举起手中的牌位，猛地朝地上砸去。砰！牌位四分五裂。与此同时，林氏卧房的方向传来一声清脆的碎裂声。林氏猛地回头，瞳孔骤然收缩，那是他为林朝晖点的长命灯。灯在，则人魂在；灯灭，则魂飞魄散。不！林氏发出一声凄厉的惨叫，连滚带爬地朝卧房冲去，而我则在众人惊恐的目光中，一步步走向那个吓傻了的道士。大师，
我歪着头，笑得天真烂漫。你不是说我是巨婴之体吗？那你看没看出来？我到底是人是鬼？倒是看着我，嘴唇哆嗦得像秋风中的落叶，手中的桃木剑哐当一声掉在地上。他双腿一软，直接跪了下来，朝着我拼命磕头。鬼奶奶饶命！鬼奶奶饶命啊！小人有眼不识泰山，小人罪该万死。他看出来了，我身上根本没有活人的阳气，缠着林朝辉的不是别的东西，就是我。我满意的笑了，不再理会他，转而看向那些吓得挤作一团的邻居。各位，看了这么久的戏，好看吗？要不要再赌一把？就赌今天，你们有几个人能活着走出这个门？我的话音刚落，灵堂的大门砰的一声重重关上，整个屋子瞬间陷入一片黑暗，只有那两盏摇曳的仿佛随时会熄灭的长明灯，散发着幽幽的绿光。尖叫声、哭喊声、求饶声，在狭小的空间里交织成一曲绝望的交响乐。一片混乱中，林氏像是疯了一样从卧房里冲了出来，手里捧着一堆破碎的玻璃片，正是那盏碎裂的长命灯。我的灯，我的灯碎了！朝辉，我的儿啊！他哭得撕心裂肺，然后猛地抬起头，一双布满血丝的眼睛死死地瞪着我。是你，是你这个贱人，是你害了我儿子！他像是疯了一样朝我扑过来，枯瘦的手指像鹰爪一样抓向我的脸。我没有躲，就在他的指尖即将触碰到我的瞬间，我轻轻开口，声音不大，却清晰地传到他耳中。婆婆，你好像搞错了，不是我害了他，而是他根本就没死啊！林氏的动作戛然而止，他整个人僵在原地，脸上的表情凝固在极度的疯狂和极致的震惊之间。你说什么？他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我笑了，笑容里充满了残忍的快意。我凑到他耳边，用只有我们两个人能听到的声音，一字一句的将那个他以为永远不会有人知道的秘密说了出来。我说，你的宝贝儿子林朝辉3年前撞死人后根本就没死，他只是成了个活死人，躺在床上一动不能动，等着你去救他，不是吗？林氏的瞳孔在这一刻缩成了针尖大小，他看着我，像是看着一个从地狱里爬出来的魔鬼。这个秘密他从未对任何人说过。你怎么会？我怎么会知道？我替他说完了后半句，然后直起身，居高临下地看着他。因为我就是3年前那个雨夜被他亲手撞死的女人啊！轰！这句话像一道天雷，直直劈在林氏的天灵盖上。他踉跄着后退几步，一屁股跌坐在地，浑身的力气都被抽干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他喃喃自语，眼神涣散，显然已经处在崩溃的边缘。我没有给他任何喘息的机会。怎么不可能？我一步步逼近，每一步都像踩在他脆弱的神经上。3年前7月19，雷雨夜，城郊的江滨大道上，你儿子林朝辉酒后飙车，撞上了一个怀孕3个月的女人。他没有停车，没有报警，甚至连车窗都没摇下来。他只是笑了一声，骂了一句晦气，就一脚油门扬长而去。婆婆，我蹲下身与他平视，看着他眼中不断放大的恐惧。我说的对吗？林氏抖得像筛糠，牙齿咯咯作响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这些细节除了当时在车上的几个人，根本不可能有外人知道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谁？我笑了起来，
笑声在空旷的灵堂里回荡，显得格外阴森。我是来讨债的，讨我那位出世孩子的命，也讨我自己的命。我猛地站起身，不再看他。我需要找到林朝辉，找到那个毁了我一切的凶手，亲手送他下地狱。他在哪？我冷冷地问。林氏瘫在地上，像一滩烂泥，只是一个劲地摇头，不说。我冷笑一声，没关系，我有的是办法让你开口。我转头看向那些被吓得魂不附体的邻居们，你们想活命吗？众人像小鸡啄米一样疯狂点头。想活命，就告诉我，林朝辉藏在哪了？他们面面相觑，一脸茫然。他们只知道林朝辉死了，哪里知道还藏着这么一个惊天秘密。看来他们也不知道。也罢，那就先从他们开始。我抬起手，指向那个当初开盘涉赌的村里混混。你第一个。那混混扑通一声跪在地上，涕泪横流。鬼奶奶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求你放过我吧。放过你？我歪着头。可以啊，你现在去把张婶家的房梁拆了，我就放过你。混混愣住了。张婶家的男人就是吊死在房梁上的，现在让他去拆那根房梁，不是要他的命吗？不，我不敢，不敢。我眼神一冷，一股阴风卷起，直接将他拖到半空，狠狠撞在墙上。混混惨叫一声，口吐鲜血，摔在地上不知死活。剩下的人吓得屁滚尿流，哭喊声更大了。我说，一个尖嘴猴腮的男人突然大喊，我知道一个秘密。我看向他，林家嫂子好像每个月都会去镇上一趟，去的是镇委那个废弃的旧仓库。废弃的仓库。我看向林氏，他惨白的脸上闪过一丝慌乱。就是那了。我得到了想要的答案，便不再理会这些蝼蚁。我走到林氏面前，像拎小鸡一样把他拎了起来，带我过去。不，我不去。林氏挣扎着，由不得你。我拖着他走到那扇紧闭的大门前，意念一动，门上的锁咔嚓一声自动断裂。我拉开门，外面的月光洒了进来，冰冷如霜。门口的邻居们像是看到了救星，连滚带爬地就想往外冲，可他们刚冲到门口，就被一道无形的墙给弹了回来。想走，我回头对他们露出一个森然的笑，等我办完事再回来陪你们好好玩。说完，我不再理会他们绝望的哭嚎，拖着半死不活的林氏朝着镇委的旧仓库走去。月光下，我的红色嫁衣像流动的鲜血，而我身后留下了一屋子的绝望和恐惧。镇委的旧仓库孤零零地立在荒草丛中，像一头沉默的巨兽。这里曾经是镇上的粮仓，后来废弃了，变成了蛇鼠的乐园。我拖着林氏，一脚踹开锈迹斑斑的铁门，一股浓重的药水味和灰尘味扑面而来。仓库很大，也很空旷，只有正中央用白布围起来一块区域，像是一个简陋的病房。一台心电监护仪发出低低的单调声响，在寂静的夜里格外刺耳。我走过去，掀开了白布，一张苍白而英俊的脸出现在我面前，正是林朝辉。他躺在病床上，双目紧闭，身上插满了各种管子，胸口随着呼吸机的节奏轻微起伏着。如果不是那微弱的心跳声，他跟一具尸体没有任何区别。植物人，这就是撞死我之后老天给他的报应吗？不，太轻了，这样的惩罚远远不够。朝辉，我的儿。林氏看到床上的儿子，终于找回了一丝力气，挣脱我的手，扑到床边。
他抚摸着林朝辉的脸，泪如雨下。你看看，你看看他有多可怜，他已经得到报应了。求求你，放过他吧。可怜，我像是听到了天大的笑话。他可怜，那我呢？我那个还没来得及看看这个世界的孩子呢？我被他撞死在冰冷的雨夜里，尸骨无存，连一块墓碑都没有。谁又来可怜我？我的声音越来越厉，周围的空气仿佛都降到了冰点。仓库里的灯管开始发出滋滋的电流声，忽明忽暗。林氏被我的样子吓到了，不敢再说话。我走到床边，低头看着这个毁了我一生的男人。即使成了植物人，他的眉眼依旧带着那份桀骜不驯。我伸出手，冰冷的指尖轻轻划过他的脸颊。睡梦中的林朝辉，身体似乎颤抖了一下，他的灵魂能感受到我的存在，他在害怕。这就对了，我不要他这么轻易的死去，我要他清醒的感受我曾经承受过的所有痛苦和绝望。我看向林氏，冷冷地开口，你不是一直想让他醒过来吗？我帮你。林氏愣住了，不明白我的意思。我没再解释，而是转头看向那台心电监护仪。我记得阿乔的父母卖掉它，就是为了给家里生病的老人凑钱。而阿乔，那个善良的女孩，在新婚夜上吊前，心里想的还是，如果自己死了，能不能把身体有用的器官捐出去，去救更多的人。多么讽刺！恶人躺在这里，用最昂贵的仪器和药物维持着生命，而善人却连活下去的资格都没有。阿乔，我在心里默念，你的愿望，我帮你实现。我伸出手，覆盖在林朝辉的额头上，一股精纯的阴气顺着我的掌心缓缓注入他的天灵盖。这不是救他，这是在用我的怨气去刺激他那沉睡的灵魂。我要把他从那无知无觉的黑暗中强行拉出来。床上的林朝辉手指突然动了一下，紧接着他的眼皮开始剧烈的颤动，仿佛在经历一场可怕的噩梦。心电监护仪上的数字开始疯狂的跳动，发出尖锐的警报声。滴滴滴。林氏又惊又喜，他有反应了，朝辉要醒了。他激动地看着我，眼神里充满了期待。是的，他要醒了，醒来，迎接他迟到了3年的审判。在监护仪最刺耳的一声长鸣中，林朝辉猛地睁开了眼睛。那是一双怎样的眼睛？初时是茫然，在看清我脸的瞬间，转为极致的惊恐，瞳孔剧烈收缩，像是看到了世界上最不可能出现，也最让他恐惧的东西。啊啊！他喉咙里发出呵呵的怪响，想尖叫，却因为太久没有说话，声带已经萎缩，只能发出破风箱般的声音。他想后退，身体却不听使唤，只能徒劳地在床上抽搐着，像一条被钉在案板上的鱼。林朝辉，我俯下身，对着他，一字一句，清晰地说道：好久不见，鬼。他终于从喉咙里挤出了一个字，眼睛瞪得像要裂开。看来你还记得我。我笑了。那你记不记得3年前的那个雨夜？记不记得你撞死了一个人？记不记得他肚子里还有一个你的孩子？最后一个问题，我故意加重了语气。林朝辉的身体猛地一僵，眼中的恐惧瞬间被一种更复杂的情绪取代，有震惊，有慌乱，还有一丝不易察觉的心虚。旁边的林氏也愣住了。孩子？什么孩子？我没有理他，只是死死地盯着林朝辉。3年前，我和林朝辉曾有过一段短暂的纠缠。他是富家少爷，我是花店女孩。
典型的狗血故事。他追求我时轰轰烈烈，在一起后却烈性不改，依旧流连花丛。我发现自己怀孕时，本想用这个孩子让他收心，可我等来的却是他和别的女人厮混的照片。心灰意冷之下，我提出了分手，他不同意，百般纠缠。我躲着他，他便找到了我的花店，砸得稀巴烂。那个雨夜，我本是想去另一个城市，彻底离开他，却没想到，在路上遇到了酒驾飙车的他。他认出了我，我永远忘不了。他撞过来时，脸上那疯狂而残忍的笑。他不是过失，他是故意。他想用这种方式让我永远留在他身边。你想起来了，对不对？我掐住他的脖子，力道不断收紧。你这个疯子，你连自己的孩子都杀。林朝辉被我掐得满脸通红，眼中满是血丝，却一个字都辩解不出来。他默认了。畜生，你这个畜生！林氏终于反应了过来，他冲上来，对我又打又骂。你胡说，我儿子才不会做这种事，是你这个贱人勾引他。我反手一挥，一股阴风将他掀翻在地。闭嘴！我看着床上因为缺氧而拼命挣扎的林朝辉，心中没有一丝怜悯，只有滔天的恨意。杀人偿命，天经地义。今天我就要你血债血偿。我举起手，锋利的指甲对准了他的心脏，我要亲手把他那颗肮脏的心挖出来。就在这时，仓库外面突然传来了警笛声，由远及近，越来越清晰。林氏脸上闪过一丝狂喜。治安员，治安云来了，你这个杀人凶手，你跑不掉了。治安员，我愣了一下，这个废弃的仓库怎么会突然有治安员来？除非有人报警。我的目光落在了林朝辉的身上，他虽然不能动弹，但他的手却在被子下面死死地攥着一个手机，荧幕上还亮着通话结束的界面。他在我刺激他灵魂的时候，恢复了一点对身体的控制，偷偷报了警。好得很，真是到死都不忘算计。你以为治安云来了就能救你吗？我冷笑一声，松开了他的脖子。既然你想玩，那我就陪你玩得再大一点。我要让所有人都看看，你们林家到底是一副怎样丑陋的嘴脸。我走到仓库门口，拉开了铁门，几束刺眼的手电筒光照了进来，伴随着严厉的喝问：不许动！我们接到报警，这里发生了凶杀案。我站在门口，沐浴在月光和手电筒光下，大红的嫁衣，惨白的脸，还有脸颊上未干的血泪。我对着门外的治安员露出了一个诡异的笑容。治安员同志，你们来晚了，人我已经杀了。说完，我转过身，在所有人震惊的目光中，当着治安员的面伸出手，轻轻一推，那台维持着林朝辉生命的心电监护仪被我推倒在地，荧幕瞬间熄灭，仓库里那滴滴的声响戛然而止，世界清静了。林朝辉死了，在治安员的众目睽睽之下，被我拔掉了生命维持器，我成了板上钉钉的杀人犯。治安员冲了进来，将我团团围住。林氏则扑到林朝辉的尸体上，哭得昏天黑地，一边哭一边指着我咒骂：是他，就是他杀了我的儿子。治安员同志，你们快抓住这个疯子！我没有反抗，任由冰冷的手铐铐住了我的手腕。我被带上了警车，透过车窗，我看到林氏被一个治安员搀扶着，他看着我，眼中充满了怨毒和快意。他以为他赢了，他以为我会被判死刑，去给他的宝贝儿子陪葬。
他太天真了，他不知道，我根本就不是人，法律制裁不了我。到了警局，我被带进审讯室，负责审讯我的是一个经验丰富的老治安员，姓张。他把案卷往桌上一拍，厉声问道：姓名、年龄、为什么杀人？我抬起头，对他笑了笑，我叫阿乔，今年17岁。至于为什么杀人，我顿了毒，因为他该死。放肆！张警官一拍桌子，法律面前，没有人该死。你这是在挑衅法律。法律？我脸上的笑容更深了。治安员同志，如果法律真的有用，为什么3年前林朝辉撞死了一个孕妇，却能逍遥法外？张警官愣住了，你说什么？3年前的孕妇案，看来你还记得。我点点头，那件案子最后不是定性为肇事逃逸，凶手不明吗？你怎么知道？张警官的眼神变得锐利起来，因为我就是那个被撞死的孕妇。审讯室里一片死寂，张警官和旁边的记录员面面相觑，脸上的表情像是现了鬼。小姑娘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说，装神弄鬼对你没有好处。张警官显然不信，我是不是装神弄鬼，你很快就知道了。我闭上眼，再次催动体内的怨气。这一次，我的目标是整个警局的电路系统。滋啦，审讯室的灯猛地闪烁了一下，灭了。紧接着，整个警局都陷入了一片黑暗和混乱。怎么回事？停电了。在众人惊慌失措的时候，我睁开了眼睛，我的身体开始变得透明，穿过了手铐，穿过了桌子，我飘到目瞪口呆的张警官面前，对着他的耳朵轻轻吹了一口气。治安员同志，现在你信了吗？张警官浑身一僵，脸上的血色以肉眼可见的速度褪去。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诡异的事情。我没有再理会他，直接穿墙而出。我要去找林氏，送他最后一份大礼。林氏做完笔录，刚走出警局大门，就看到我好端端地站在他面前，对他微笑。你怎么会？他吓得连连后退。婆婆，游戏还没结束呢，我怎么能走？我一步步向他逼近，他则一步步后退，最后被逼到了马路中央。你别过来，你这个魔鬼！他惊慌失措，完全没有注意到一辆失控的卡车正鸣着笛朝他飞速驶来。刺眼的车灯像极了3年前那个雨夜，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。不，在林氏凄厉的惨叫声中，卡车呼啸而过，世界再次清静了。我站在路边，静静地看着那一片狼藉。林家的罪孽到此为止。至于林家灵堂里那些被我困住的邻居，他们会在无尽的恐惧和幻觉中，一个接一个的为自己的冷漠和恶毒付出代价。而我大仇得报，怨气也渐渐消散。阿乔的魂魄从我身后浮现出来，对我深深地鞠了一躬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我笑了笑。你的身体很好用。他也笑了，笑容干净而纯粹。他的魂魄化作点点星光，消散在风中，应该是去投胎了。而我也感觉身体越来越轻。我抬头看向天空，那轮清冷的月亮仿佛变得温暖了起来。我在这个世界上最后的执念也消失了。老公，宝宝，我来找你们了。我的身体也化作了漫天飞舞的萤火，飘向了远方。今天的时光书房之旅到这里就暂告一段落了。下一期我们会带着新的时光之书与你相遇。
可能是关于老上海的弄堂故事，也可能是藏在经典名著里的岁月细节。记得常回来看看。时光书房永远在这里，陪你在文字里与时光温柔相拥。咱们下期见。